我们现在来介绍热对流实验设备。首先，这边有3种不同的散热片，这个是平板散热片，这个是铝散热片，这是不锈钢散热片。这次的实验是要透过这3种不同芯片以及是否有风扇的散热，观察热传的系数变化。这3种鳍片热传系数都不同。首先把不锈钢散热鳍片放进去，再把盖子合起来。这个手把记得把它压紧。第一根要插在加热端这边，去侦测散热鳍片最底部最高的温度。第二根离加热端越来越远的地方，侦测其温度。最后一根侦测离热源最远的地方，观察温度变化。都安装好之后，先把电源打开，之后再把加热端打开。加热端的部分可以设定温度 SV。PV 就是加热端的温度。电流调整可以调整它加热的速度。现在是33度，瓦特数上升，代表正在加热。当趋近40度时，瓦特数越来越小，代表瓦特数渐降。利用加热端的余温加热，直到热平衡。关于散热鳍片的温度显示，右上栏是最接近热源的温度，左上方是中间的温度，下方则是远处温度。目前是自然对流，之后把它改成强制对流。这个就是风速调整器，那这个就是它的风扇，风从上往下吹，把散热鳍片的温度带走。这边的温度会开始降低，就是鳍片的温度。除此之外，瓦特表也会慢慢提高，代表散热效率变好。加热棒必须把瓦特数提高，继续加热直到热平衡。那各位在这过程中可以测的不同的温度数据，利用讲义内容计算热传导系数。以上是不锈钢的散热鳍片，那各位同学到时候需要再做铝的散热鳍片以及平板散热鳍片，所以到时候各位可以从实验中去观察它的变化。以上是本次实验。